这是我们昨天晚上的露营地，就是在这个高江路上的两河口村、两河口的活动广场这里。和我们一起露营的还有3个西安的车子，几个老哥在这。起来了啊，吃过早餐了？您吃了没有？吃过了，都吃过了。啊。能参观一下你们这车子是怎么那个 OK， 我把这放下啊。对，没这个那个呢？那个桶里边是一个5公斤的那个液化气罐。我走的时候我把它横着放的。我把它倒着放，用的时候抽出去，不用的时候往那一放，刚好填补那个空间。这个褥子一打开，这不就是一张床吗？对，是不是啊？对，这样一打开就是一张床了。这个是放杂物，什么吃的喝的锅碗瓢勺，是吧？高度也是平的啊。选了一个箱子，和它是平的。放块菜板这就平了。对，放块菜板把这个挖进去垫上。这上面有块板子。我把那个软板子改成硬板子了。这个硬板子。你这硬板是这里打了2个这个角码。它就是用原来的那个。我看你那里有一个是什么呢？那个是那个市电给逆电瓶充气，像这个地方充电，像这个地方咱有时候有市电的话，有市电我充上30安的就给它负电瓶。这还是30安的充电啊？30安蛮快的。对啊，30安就很大了。很大。原来他给我了一个可以啊。10安就慢了，10安的太慢了。对，老哥，我看你这里的话，这块板子为什么是这样做的呢？这里哪一块？这一块啊，为什么要搞一个这个我这个那个是小桌子，我就是放在正副驾之间的一个小桌子。如果下雨我懒得出去搭帐子。这块是可以拆卸的，拆下来。我给你演示它这个我比一下我给你比一下。它这个地方有一个窝，这地方是个窝这个窝呢刚好位置和那个停车档的那个 P 档那个挂挡杆上面的那个。对，正好顶住它。我这个装起来，因为拿东西比较麻烦，我就给你演示一下，就这样。你看，你这样说，其实我就明白了。明白了吧？明白了。这地方有一个偏心的压杆，穿进去了，啪，把它一压，你上面放不少东西。下雨2个人饭菜放上足够了。对呀。而且这是像那个小桌子一样，一个人一边，很方便了。是。你这个是3木粘的吗？还是咋上的？没有，它玻璃有个缝子，你在那个上头上个小铜皮插夹到缝子里头，等于说塞到那个缝里头，塞到缝里边，然后把螺丝上就完了。其实我往这个也利用都可以利用。这个利用也还好，放个杂物嘛。这两个床服做了2个这个盒子。对，这可以放点小东西嘛。对。这2个床服其实对我们来讲没什么用，这样把它挡住的话，做盒子挺好的。没用，做个置物盒，你看这2边，这考虑多好啊！不像人家弄的高大上，我这个就是实用，非常实用。几样东西比较实用一些，我觉得挺好的。然后我还有一个引线嘛，这地方也是个220的插座。对呀，我看了。有时候晚上要乘个大一点的飞机什么，电脑你就放到这儿就完了。其实你用电脑放在这上面也可以用的，是吧？可以啊，我这个是个活的。这个是活动的。你看，对，睡觉在啥的时候，它不是可以把它竖起来。如果嫌空间太小，可以把它折起来，折到这个地方。就是这样的。你看我这个就是这样折起来，下面弄了2个支撑这个支撑可以看，也可以收回去。对呀。如果有时候坐个人呢，把它收回去。对，等于没错，挺好。没啥，我这没啥。上面呢就放一些杂七杂八的蔬菜呀，什么天线呀，乱七八糟锅碗瓢勺。
改装了这个卡子，这个卡子把它放低下来，降低了7、8公分了。我这边有一个，还有个天幕，他们买的现成的，我没有买那个。哦，这个天幕也是，我这个杆子是我自己做的，也是自己做的。我现在这个天幕杆上放到那个什么，那个风阻太大，你看，它这个折叠的，这样打开，那边同样打开啊，就等于是3米宽。对，我那个天幕是5米，你看，比方就这情况，打开3米，然后咵5米，风绳往柱子上一打，没有风绳呢，我杆子一支。在这里边，我们4月份到四川去，下了10几20天雨，瓢泼大雨，下一天，我们几个人在干什么？这个收纳起来方便，再一个风阻小嘛。对吧？风阻小嘛。那你那个天幕的幕布呢？幕布就是你在网上买啊，你要什么规格它都有啊，你就直接打好那个扣眼。那个啊，对你做好了以后呢，跟他说一下，我到多少个扣眼儿啊，间距是多少，定做的，他给你打好那个都可以，然后拿过来这边一挂就完了嘛，那边一拉，对，起码你下雨不尴尬了，对。而且你这个东西这样做的话，它风阻很小，因为它很小，很结构很简单。我喜欢动手。没事了，退休了嘛。哎呀，你这个动手能力强，老哥，你这个改装有水平。这个把自己想用的。这什么牌子？这个 GoPro 就